身上的黑痣出现这三个症状，对不起，你被皮肤癌套牢了。皮肤癌其实是一种恶性程度极高的肿瘤，它的来源很复杂，有表皮细胞，有黑素细胞，甚至是造血组织等等，也有可能会是从其他肿瘤转移而来的。皮肤癌最经典的表现就是皮肤的表面会出现很多凸起的痣，但是并不是所有的痣都是皮肤癌。今天我们就一起来探讨一下，并了解如何预防皮肤癌。什么样的痣才是皮肤癌专有？其实直接说是痣还是不准确的。痣是皮肤黑色素沉积而来的，皮肤癌是黑色小丘疹的物体，两者相似但不相等，大家可以从以下几个方面进行鉴别。一、看数量的多少。皮肤癌会出现数量众多的小丘疹，能够散发在人体的多个部位，比如头颈部、四肢躯干，数量众多，甚至可以融合成片状，而痣的数量相对较少，而且很少会出现融合。二、看痣的表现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肠的痣颜色都是黑色的，一般不会有其他的不适感，不会出现瘙痒、疼痛感受，但是皮肤癌会给皮肤带来疼痛感，某些类型的皮肤癌还会有恶臭味，甚至会发生身体其他器官的转移，危害性极大的。三、看性状。首先，痣一般不会凸起皮肤，而且表面呈现光滑的状况，不会向皮肤深部发展。而皮肤癌形成的小丘疹能够在皮肤表面形成溃疡，或者是乳头状、菜花状的凸起，通常高于皮肤表面，并能够向皮肤深处不断发展、浸润。如何预防皮肤癌？皮肤癌既然对人体的伤害如此之大，那么预防皮肤癌的重要程度自然是不言而喻。我们到底能够做哪些事情来预防皮肤癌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只要做到以下三件事情就可以避免皮肤癌。一、减少太阳下的暴晒。有研究调查显示，阳光的辐射比手机辐射要大出几百倍。阳光当中的紫外线直接照射在皮肤上时的，却能够对皮肤细胞进行诱导作用，导致癌变。此外，阳光中还有其他的许多射线，辐射程度均不低，所以减少在太阳下的暴晒能够有效的预防皮肤癌。如果无法避免阳光直射的话，可以做好防晒措施。二、避免皮肤长时间的伤口和炎症。如果皮肤上存在长时间不能愈合的伤口和炎症的话，一定不能忽略这一问题，要及时就医，采取必要措施，让伤口尽快愈合。因为皮肤上的长期伤口是能够刺激皮肤，诱发皮肤癌的。三、时刻关注皮肤状况。我们的皮肤时时刻刻都暴露在眼皮底下，更应当多多留意。如果皮肤上出现了上述皮肤癌的特征，一定要及时就医，尽早排查。